这个就是我要的份。现在在我后面，所以现在是热烘烘的。昨天才收到的波多袋，第三次了，第三次、第四次了，忘记了。哦，一收到，马不停蹄的又开工，哦，就是我的工作了。啊，希望这次会成功。今年估计今年希望年尾会在市场。这才是测试开始 ，over。300了啊，看到啊，是强攻啊，可以控制鱼的气象，一定马上抽了回来了，10多公斤。今天可以说完全测试了这五只 Speeding 的创系列，可以算是成功。这是最新的 prototype 啊，然后之后 Runny 已经有了 ，Backbone 立柱已经有了，然后我再会接下来的日子再会测试抛投。哦，手柄长短之类的，希望来临将来会面试在市面上，希望你们会喜欢，谢谢。